各位同工平安。平安。不知道有没有 PPT 哈？这样。因为我们其实我们也是在艺人学院的菜鸟哈。我福气教会在艺人学院这次是第2期，第2期的。那当然现在我们福气教会面临到，其实是我们现在做这个社区工作是比较艰辛的一段时间。因为我们现在教会现在有2难啊，一个是直接传福音跟间接传福音的2难。怎么说呢？因为我们现在教会走双语。那走双语这段期间，这1、2年是所有整批同工都在运作过程，都在学习过程，所以变成呢，是我们开场开，像去年，我们教会受洗将近300个人，一次，那你会发觉这个是直接传福音的效果是非常快。当然，我们福气教会长期以来都是走社区工作，这10几年来还做得非常得心应手，但是后来发觉，其实直接传福音的速度也是非常的快。那现在大家听有没有讲说，这个整个资源上就会有一些也有一些难处啊，比如说像我们场地申请，我的场地的话变成说我可能艺人学院会摆在最后面，所以可能很多的课程我们就没有适合的场地。那我先大家跟大家报告一下，这是目前我们在去年我们做这个社区福音的施工，那今年我们还是做一个检讨，就是我从招生阶段到关系的建立，那我们的规划是这个样子。那当然招生我们可能会像我们其实跟这个灵粮堂的教会他们的运作方式是差不多的。那我大概比较重点是放在，其实我们课程都有定位嘛，比如说上面大家看这个建立关系的部分，在12周的课程，我们还有一个有渐进课程，也有专业课程。我那个镜子我打错了，抱歉，可能是那边昏了然后8周的福音课程那大家注意看后面有一个见证分享，我们后面有一个叫做命运改变班。那命运改变班的老师他本身是命理师，后来信主了信主他就是非常专业，一算命他真的很厉害如何变成耶稣的命那最后一个成果展，那事实上我们整个课程结合到最后，那我们在当中间会有进场，所以进场就我们敞开小组会进场。那其实在过程当中我们都有关系的布道，那个敞开小组进场，那以我们去年来讲，我们教会去年艺人学院我统计一下，到现在到上次受洗，大概我们教会有19个已经受洗的，就是艺人学院的学员。那大概所以但是就我们教会来讲，觉得这个是成果不好，你懂我意思吗？因为另外直接传福音的速度是非常快这个其实是我们现在教会的2难的地方。但是我觉得教会是有社会责任，你必须要开放社区，那这是我们长老一直很坚持。所以我觉得我们社区事工，当然因为我们社区我现在经营这个艺人学院有点困难，是我是 focus 在成人的部分。那因为我们还有一个长青的，长青我们教会做长青做得更好，因为长青的人数至少大概每天至少将近500个老人家在我们教会在那走来走去，所以他的果效是比我们做成人不好做，因为成人不好做的原因是他来上是有动机，你知道吗？他动机就来学东西，如果动机教不好他就走人，而且都是非常酷的，而且我们那边的合体社区是比较高水准的，所以摆的脸色都不是很好看，所以你都要有本事教，没有本事他就掉头就走，还可以挑战老师的。但是老人家不一样，闲没事干就是这样子，就是每天就跟你靠在一起，就从早老人家知道从早上一直到晚上都待在教会，那你没有办法，那你就所以我觉得这个可能在策略上是做成人做老人的是不一样，不是讲老人，就长辈的是不一样所以就我们成人的部分，我们是把它定义是，第一个我有定义是要做福音班，那福音班是以专业课程结合圣经的教导，比如说像清心广对，那就是福音班像命改变班就是福音班，另外一个叫做渐进福音班。什么叫渐进福音？就是有些专业的课程里面还要带出一些诗歌，比如说吉他班，他所有的演出的全部都是诗歌的比如说书法班，他所有写的内容全部都是没有办法，你来教会就是要写这个东西。但是我们可以传福音，但是你从头到尾就耳濡目染，音乐也是诗歌然后你会问，为什么是这样？我们就跟你解释，那叫做渐进福音。另外一个叫专业，那专业的话，可能
老师不是基督徒，哦，可能是外面的专业的老师，那没有关系，都有一定会等到老师会信耶稣，那这是我们的对象。那但是这整个过程当中，我们不是有包装，比如说，为什么这样定义？就是说，福音课程我就是把我的同工是放在福音课程里面，这样了解是吗？那其他有时候我就是让他继续呼吸就好了，其他我就让他反正我自重点在福音班。所以到后面的律改编班跟重播展，我们就很重要。还有一些见证分享，像这次我们亲密宝贝这个礼拜也要准备见证分享。那见证分享我就安排很多这个传福音的一些已经接近，像我昨天我太太就确定2个要信耶稣了。所以就是其实我们是透过这个过程当中一直去酝酿，一直去。其实我们做这个福音，因为我们把人带到教会来，其实要做传福音的，其实不是我们艺人学院，是我们要结合到小组，我们目前我们教会的策略是结合到敞开小组，然后直接进场就是一群人来包围，用爱来把你包围起来，然后来传福音，然后让你去做感动。所以我们目前教会是做这样的。那另外当然我们现在教会也是希望说，我们艺人学院也做了一个同工训练，比如说像吉他爵士鼓班，我就把敬拜赞美的爵士鼓班放在我们艺人学院的课程。就变成说，我们艺人学院课程不仅是能够对外，也可以对内的，所以让我们教会觉得说，这个艺人学院其实是要用教会很多的资源，也是有对教会是有，其实除了传福音以外，也是对我们教会有一些训练的课程是不错的。好，下一页。那大家看一下这个，我们大概是今年是这样子哈。那绿色部分就是我们要开的这所谓的福音课程班，那其他是渐进，那人数其实不多。那不多的原因是，比如我举例子，像女装打扮6个人，为什么要开？这个不符成本，为什么要开？因为都是慕道友，那我就非开不可，因为没有钱也要开就用其他的钱来补就对了。反正有很多人，还有很多班是蛮有钱的，所以就补他就对了那当然，既然有打题，那我们大概是把它做这个分类。那有些像比如说爵士鼓班，我是人数限定，就是因为它那个果校5个人就要带出果校来，所以我就限定只能5个人。你进来的一定是要有某种程度，所以我是希望说我们确保每一个课程的品质。那现在最夯的应该是乌克丽丽班，我本来要开1班，就开2班，变2班了，因为太多人报名那所以这个目前来讲，当然我这个人数是平均上课人数。那可能报名的人很多，但实际上平均上的人数不多。但是现在我们去年密改编班，我们去年密改编班大概我们开班是大概将近平均100个人来参加，密改编班。那受洗集中的是密改编班，我们后来教会受洗密改编班大概有算，去年大概有8个，是从密改编班出来的。当然不是说我们开班，但是我们还有后续跟进课程。然后另外还有一个亲密宝贝班，那我们今年是放在亲密宝贝班。因为亲密宝贝是结合欢乐派跟我们教会的欢乐派的家长因为他每天欢乐派家长闲着没事干，在那边晃来晃去，我就把他拉去来参加我们那个亲密宝贝班。来下一页，这是我们上课，这是我们开学典礼。那开学典礼我是结合到欢乐派家长来，让他们感受到教会的气氛的氛围。然后我们通常是，我们有些时候我们开课可能会结合长青，可能也会结合到这个小孩子，所以这样因为场地不够使用嘛。就是要合并几个功能才会比较有果效。下一页，那这是我们的书法班，还有爵士鼓班下一页，还有西洋英文歌曲，还有流生活美语，再来，还有学生吉他班。后来我们开了一个学生吉他班这个也是针对同工的，因为我们很多的小组长，我们教会年轻人传福音的速度很猛所以他们需要小组都要每个人都要，因为我们敞开小组都要每个人都要会弹吉他。所以学生就开了一个班，这些人都是8个礼拜以后就随时就拿着吉他就可以弹了。然后还有开一个乌克丽丽班，下一页。然后商用生活美语跟亲密宝贝。那我们今年是重点在亲密宝贝，希望还有密改编班，我们后面还有密改编班。我今年密改编班不想开那么大，想开大概30个人，这是要挑战，因为真的有社区人是要来算命的，知道吗？我知道不知道我要卖什么东西了。真的是有人来报名说，你们有教会来玩算命，我来算看看。我说来耶稣更会算没关系。下一页。那我们还有25班，那25班过去是长青的，那现在今年我们现在试图把我们长青的课程并在艺人学院，为什么知道？因为跟政府合作好辛苦，因为很多的评鉴那我们现在慢慢把它收回来，但是我们这条大鱼又不能放掉。
因为你知道，因为现在很多社区大学要开课，因为都是借福基教会，所以我们根本不用招生，每次就报名就几百个至少500个老人家来福基教会要报社大的课程。那我就不用，我就不用做很多的那种这个宣传啊，根本不要，因为然后他报不到社大，能报谁？就勉强报福基教会啊，我们就减现成的啊。当然我们条件也很好，所以他们也喜欢福基教会的课程。那所以这个就行之有年了，所以都大家知道，要报名就要到福基教会来报名，但是他不知道是政府办还是教会办。那我们艺人学院我们就没有这样的优势，所以就变得比较辛苦一点。那我们现在最近有开一个服装的这个打板的一个课程，下一页。那当然我们的带老师就是刚刚我讲的亲子宝贝班，还有一些的命运改变班。我们求神能够恩高我们这些讲员另外我们这个母亲节，我们也结合母亲节。那还有一个成果展的部分，我们希望能够透过这样的一个福音的课程，能够把整个社区。因为我们教会其实是因为我们这边，我以为只要介绍上课程，刚才就讲到一些策略，顺便跟大家报告一下，就是说，因为我们教会比较优势的地方，是因为我们在做我们本来教会就是开放式的教会，从早上7点半开到10点半，都是开放的，所以我们同工都累得半死，然后我们这也是很累的，每天真的是要应付不完的人，光在扫墓厕所，每天都多少人，社区的人都进进出出。都习惯了，而且以为他那个本来就好像是他家一样所以这个是对于我们在做这个社区工作来讲，其实我们要负很大的责任。但我觉得我觉得感谢神，就是我们学习一个开放的心态，就是因为刚才牧师有讲到如何能够成为社区的守护者，但是我觉得我们常常做一个社区工作呢，我们基本上我们心态没有办法像社区，我们就真的是要有社区。我们现在甚至连讲话。还有很多的方式，像比如我们教会会做一些布道的部分，其实我们都会很多设计，我们都像我们长老或者是我们一些传道都很留意我们在用字，或者是在宣导一些事时，我们到底要用什么样的人，他才能够接受我们的我们所要表达的一个信息，所以我们常常去思考这个部分。所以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我没办法继续再分享下去。我想也希望能够大家继续为我们福基教会这个福音的事工来祷告，也欢迎大家好像7月25号换我们福基教会来，我希望我们会提供更好吃的东西给大家，谢谢。